底下我们从内容里面可以看到，这边叫做填色，这边叫做笔画。那么这个东西叫做魔术棒，魔术棒点点点，它就会打开一个东西叫做魔术棒面板。所以我们可以依据你所选择的东西来选东西。这东西是 CMYK， 所以你的容许值最高100，因为 CMYK 就是多少的意思。那预设值是20，对不对？好，我们就用20就好。那个，所以你这个地方指定的是填色，所以20的填色点它，跟它20%近似的颜色就选起来，别的颜色跟它不近似就不会选起来。那 Shift 就可以再加它，也加它这样。那你不要了以后，那你就用 ALT 就可以把那个选择地方把它扣掉。所以这个值越高，则选的越大，就是这个地方值越高。如果你给它100%，那当然很简单，就是一下去就全中，这样一下去，等一下就全中，不管你选什么东西，全部都有，因为100%包含所有的色彩。好，那个，所以在这个地方，你要选择比较精细的东西，你就把这个色彩调低一点。那其他东西都一样，所以我就只取跟它那个预设值相同就好了。好，这个地方叫做魔术棒工具 ，Shift-LT， 要稍微注意一下。OK， 好了。